Hello，大家好，我是林山君。今天我们讲七杀星。作为著名的杀破狼格局的一员，我们也许很早就对这颗星的威名有所耳闻。它就像一匹烈马，一柄钢刀。如果我们足够强大，就能够驾驭它，让它带我们驰骋疆场，所向披靡。但是如果我们没有足够的力量，它的凶性就会毕露无遗，给我们带来灾难。所以古人称之为抱虎而眠。同时，七杀星与破军星、贪狼星在我们所有人的紫微斗数星盘中必定是三方会照的情况，也就是他们三个所在的三个宫位是大三角、三合的关系。所以我们在提到他们的时候，都会以杀破狼格局的组合形式出现。古人认为，如果我们的流年大限中遇到了这三颗星，就叫做烛罗三现。很多人不知道烛罗三现是什么意思。烛罗就是古代传说中一座西北方天空中的仙山，每当夜晚时分，诸星都会汇聚在这个山头，占星师只要通过看当前这个山上是什么星在做主，就能够推断人间的吉凶祸福。而紫微斗数中用烛罗三现形容走七杀、破军或者是贪狼的大小限流年，意思就是根据这三颗星所落在的宫位的吉凶和搭配辅星，就可以直接论断我们的吉凶情况。吉者越吉，凶者越凶，这是变革之年，而不是很多人口中流传的动荡之年。所以它代表的是变动的能量，它会让我们的命运在此期间往往经历大起大落。而七杀星在古代的代表人物就是白起、廉颇，在现代七杀坐命的名人有七杀独坐的玛丽莲梦露、章子怡女士，武曲七杀的伊丽莎白女王，紫薇七杀的张爱玲女士，还有邓丽君女士。这颗星存在于我们所有人的命盘当中，它和我们都有哪些联系呢？现在您可以通过在网络上搜索免费的紫微斗数排盘软件，比如说文墨天机 APP， 排出我们自己的盘，通过对照我们今天的视频来查看七杀星所在的宫位，了解我们如何调动这颗星的能量。本期是紫微斗数系列视频，欢迎您订阅频道，关注更新。七杀星的五行属金和火，它在天上属于南斗的第六星，化气为权，就是权力的权。这颗星有将帅之风，象征着权力和掌控的能量。这颗星代表我们有强大的管理和领导能力，尤其是当它处于某些特定的宫位，或者是与其他星体形成组合时，这种强大的能力可能会得到进一步的放大或者是改变。那么当七杀星在不同的地支宫位时，都会有哪些具体的表现呢？当七杀星位于寅宫或者申宫时，它被称为七杀朝斗或者是七杀阳斗格。这种格局的对宫都是紫微天府组合，这是正格的一种，标志着我们会有卓越的管理和领导能力。然后是熊宿乾元格，就是当七杀星出现在午宫，或者是与廉贞星同宫出现在未宫的情况。而当它位于子宫或者是丑宫时，则不做这个格局论，效果也比较一般。然后就是七杀星位于卯酉两宫时，这种被称为杀线震兑格，也就是它在这个宫位是落陷的情况。这种情况对它的特性都会有比较大的改变。七杀星是一个很容易受其他星曜影响的主星，它和不同的星曜在一起时都会有哪些变化呢？当一个人的七杀星与左辅星、右弼星同宫或者会照时，这个人都会表现出比较强大的管理能力和权力欲望。而七杀星与廉贞星同宫时，这种组合被称之为廉贞七杀格，被古人视为积富之人，就是指一个人的财富会逐渐积累，由少到多。但是如果遇到太多的凶星，则可能会出现其他问题。而七杀星与紫微、天府同宫或者会照时，它的力量就会得到进一步的放大，可能代表我们会得到贵人的提携，或者是得到其他较高社会地位人的帮助。然而如果当它与其他煞星如擎羊、铃星等凶星形成同宫或者会照时，这种组合就会导致我们遭遇困境，性格孤僻，生活贫寒。在古代就会认为这种格局比较适合出家。接下来我们说一说前面提到的几种格局的具体情况吧。第一种是七杀朝斗或者是七杀阳斗格，也就是当七杀星独坐在寅宫或者申宫的格局，这种格局会凸显我们卓越的管理才能。而熊宿乾元格是七杀星与廉贞星同宫的组合，这是一个代表我们会积累财富的格局，通过日积月累逐渐变得富有。第三种是杀线震兑格，描述的是七杀星位于卯宫或者是酉宫的情况，代表我们可能会通过巧艺谋生或者是离家创业。而当七杀星位于落陷的宫位时，它最好是与禄存星同宫或者会照，而与文昌或者是文曲星同宫时就不太好，这种结构可能会导致我们一生流离失所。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七杀星在我们的12个宫位中都会有哪些具体的不同的表现吧。命宫，
命宫是我们最重要的宫位，代表了我们个人的命运、性格、身体健康、生活起伏和整体的运势。它是解读我们整个命盘的基础。当七杀星在我们的命宫时，我们的肤色通常比较浅，脸型也多呈现长方形或者是瘦长，少数是方形的脸，眉骨一般比较高，身材中等。这种命盘的人一般都具有不怒自威的气质，很容易赢得其他人的尊敬，并且在工作上会特别注重事业。他们看似果断，但实际在行动之前都会深思熟虑，有很强的计划和策略意识。而命宫在子午两宫时，七杀星则展现出性格温和的特征，尤其是当它与武曲天府组合相对时。但在寅申二宫，性格就会更加果断独立，更愿意事必躬亲，奋战在工作前线。而它与紫微星同宫时，会进一步增强我们的威严感，但相对的也会让我们的性格不再那么果断。七杀星在与某些星同宫或者会照时，如紫微星、天府星、禄存、化禄等，都会让这种命盘的人得到群众的强烈支持。无论是在政治领域还是商业领域，我们都会有潜力成为领军人物。尤其是当它与禄存星或者是其他化禄的星同宫或者会照时，七杀星原有的刚强、暴躁的性格都会得以软化，甚至可能会给我们带来全球范围内的影响力。此外，当七杀星与武曲天府或者是紫微星同宫时，这种组合能让我们利用这些星的积极影响来缓和七杀星的孤独、跋扈和强硬的性格，使我们的命盘更加和谐均衡。这样的组合也意味着我们会更容易得到帮助，遇到好的机会，有良好的运势。而七杀星在某些宫位，比如说辰宫、戌宫、丑宫、未宫，或者是与某些凶星形成会照时，如擎羊、火星、铃星、廉贞星等，都可能会导致不利的影响。这种命盘会让我们可能遭受伤害、挫折，或者是患上某种疾病，遭遇天灾人祸。我们的性格也会变得更加固执、自以为是，并且在处理事情时显得过于霸道。特别是当七杀星在我们的命宫时，对于想投机取巧的人来说，都会让风险变得很大，而且一旦遭遇失败，便会让我们一蹶不振，很难东山再起，成本很高。此外，如果七杀星受到廉贞星的影响，我们会更加趋向理想主义，很容易让感性战胜理智，导致我们过于追求理想而忽视现实眼前的困难。如果七杀星落陷且没有其他禄星化解，我们可能还会遭受重大的灾祸，或者其他突发性的致命的灾难。而在我们大限流年的命宫中，七杀星与其他吉星相会时，比如说化禄、化权、化科等，这通常预示着这一年是一个剔球零星、建立基业的良机，有望提升我们的名声和地位。但是如果七杀星与凶星，比如说陀螺、擎羊、空劫、大耗、白虎等相遇，则可能会导致我们面临诸多的烦恼、灾祸，甚至我们的家庭、配偶和子女都会面临不幸的事件。特别是当命宫有七杀，并且还在流年与某些凶星会照时，可能暗示我们会面临巨大的凶险。但是如果在遭遇困难的初期，有其他的吉星如化禄或者是其他极化的影响，那么这些灾祸往往可以得到缓解。比如说仅仅是少许的破财。兄弟宫，兄弟宫不仅代表了我们与兄弟姐妹的关系，还涉及到了我们与同辈的亲戚、朋友、同事的相处情况，以及与他们之间的竞争和合作。当七杀星出现在我们的兄弟宫，并且与化禄、化权、化科、左辅右弼同宫或者是会照时，通常预示着我们的兄弟姐妹数量会比较多。而当它与廉贞星在丑未两宫同宫时，我们会同我们的兄弟姐妹关系和睦，能够互相帮助扶持。特别是在寅申、巳亥、辰戌宫位时，我们的兄弟姐妹不仅数量众多，而且个个聪明、有权势、富有，在人群中都出类拔萃。但是如果七杀星的组合不好，代表我们的兄弟姐妹之间会存在冲突或者分离，尤其是当它与煞星、天刑或者是化忌星同宫时，这种命盘的人往往会遭遇家人间的分离、疾病或者是其他不幸的事件。针对七杀星在兄弟宫的解读往往都比较复杂，不能单看这一宫位就下定论。命宫也是非常关键的参考信息，因为它也会影响兄弟姐妹的数量和关系。在以往的一些解读中，人们往往会认为七杀星在这个宫位代表了我们兄弟姐妹数量较少，但实际上与之相反，兄弟姐妹的数量反而可能会非常多。因此在分析这个宫位时，我们应该参考同宫或者是会照的星曜以及命宫的星曜来进行综合性的评估。对于我们同下属的关系，当廉贞七杀在丑未二宫与吉星同宫或者会照时是最为理想的情况，这预示着大家的关系会比较和谐，并且他们在事业中也会对我们非常有帮助。夫妻宫，
夫妻宫除了代表我们的婚姻和与配偶的关系，还包括我们与其他的合作伙伴的关系，如商业伙伴。此外，它还涉及到了法律事务和合同等。对于男性而言，当七杀星出现在我们的七宫与禄存、化禄、化权、化科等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代表我们会得到一个精明能干的妻子。当它与左辅、右弼、天府等吉星会合时，代表我们的妻子有权威，受人敬仰，并且它还会帮助丈夫和孩子的发展。对于女性来说，当七杀星出现在夫妻宫并且与其他吉星同宫时，代表我们会嫁给有权有势、威望较高的丈夫。但是与之相对的，这个宫位组合的男性在求婚之前可能会遇到许多阻碍和波折，而且如果是早婚，可能会导致妻管严的情况，妻子在家中凌驾于丈夫之上，或者会发生离婚。当他与煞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还可能会导致夫妻之间发生意外灾祸或者是分离。特别是当七杀星在酉宫时，我们甚至可能会面临严重的灾祸。而对于女性来说，当七杀星与其他煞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代表我们会与丈夫分离或者是遭遇波折。而如果宫位内还出现了化忌星，则我们可能会面临横刀夺爱、丈夫出轨的情况。而在卯酉两宫，也可能会导致配偶发生疾病或者是遭遇其他的灾祸。七杀星在夫妻宫一般会视为不祥之兆，即使是有比较好的星曜组合，夫妻之间的感情仍然可能会存在隔阂。建议有这种组合的我们选择迟婚，以避免早期的分离或者是冲突。而在某些特定的宫位，如卯酉两宫，就需要特别小心，避免婚前遭遇意外。而在寅申的宫位，建议我们在婚前多经历几次恋爱，因为初恋很可能不会长久。此外，夫妻之间也可能会有比较大的年龄差距。而我们在选择配偶时，也应该注意对方的个性和能力，以确保我们和谐的婚姻关系。如果七杀星同宫或者是会照了其他凶星，我们就需要对未来可能面临的灾祸提前做好心理准备。子女宫，子女宫除了代表我们的子女以及我们和子女的关系，还代表我们的创意、艺术、娱乐和投资信息，它也涉及到我们晚辈的孕育和教育情况。当七杀星在子女宫并且与左辅、右弼、天魁、天月、文昌、文曲等吉星同宫时，意味着我们的子女将会富贵成功。尽管我们的子女数量可能不多，但是他们都具有超凡的天赋。特别是当紫微七杀组合同宫时，我们家中子女的数量可能会相对较多，并且子女们也会个个出类拔萃。而当这个宫位在地支卯酉两宫时，我们可能很晚才会有孩子，或者有领养的情况。而它与擎羊、陀罗、火星、铃星同宫或会照时，则会导致我们的子女数量很少，或者是没有子嗣。而在宫位内有其他星化忌时，我们子女可能会经常生病，或者是遭遇意外的灾难。此外，当空劫星在这个宫位内时，我们可能会因为子女而导致破财。七杀星在子女宫通常意味着我们的子女数量比较少，即使它在宫内是妙望的状态，并且与其他吉星同宫或会照时，人数也不会太多。虽然数量不多，但是他们个个都是人精、聪明而且优秀，因此作为家长，我们应该给予他们最好的知识和教育。如果是在卯酉两宫落陷，并且没有其他煞星的情况，我们可能会有非婚生子，甚至是私生子，因此需要提前做好心理准备。而在遇到其他凶星时，我们应该多关心子女，尽量避免可能发生的灾祸或者是疾病。财帛宫，财帛宫不仅代表我们个人的财富和经济状况，还涉及到我们个人的消费习惯、投资以及对金钱的态度等。当七杀星位于财帛宫时，并且还是妙望的状态，同时会照了化禄、化权、化科、禄存等吉星时，预示着我们的收入会比较丰厚稳定，而这种配置也可能会带来意外之财。当七杀星与廉贞星同宫时，古人称之为积富之人，财富会在日积月累中稳步提高。在辰戌、丑未或者是巳亥宫位时，这样的配置更强调了财富的长期积累。尽管七杀星在财帛宫可能会带来丰厚的财运，但是也可能造成经济上的困顿。当七杀星与一些凶星，比如说擎羊、陀罗、火星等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我们可能会因财生灾，如遭遇抢劫或者是被盗。如果与空劫、大耗等星同宫或会照时，我们可能会面临财务困难、资金周转不灵的情况，甚至比较严重时会面临家庭破产的危险。当七杀星在我们的财帛宫中，我们的财务情况会比较复杂，尽管有机会大发横财，但也可能会面临意外破产。因此，对于这样的配置，建议我们在财务管理上更加谨慎稳健，避免不必要的投机和冒险，特别是在运势不佳的时期。通过稳健的投资和深思熟虑的决策，可以最大化我们的收益，并且降低潜在的风险。
极恶宫，极恶宫除了代表我们的健康状况和可能遭遇的疾病，还代表了工作环境、日常生活的琐事，以及我们可能的敌人或者对手。当七杀星出现在我们的极恶宫中时，就要当心了。这通常表示我们从幼年开始就容易遭遇各种健康问题，比如说呼吸系统的疾病，并且我们性情会比较暴躁，容易发怒。当七杀星与其他星曜同宫时，也会导致特定的健康问题，比如说当它与廉贞星同宫时，则可能会出现肺部问题，如肺病、咳血；而与紫微或者是天府星同宫时，我们主要会发生内伤、肠胃方面的问题。与擎羊星同宫，则可能会出现眼部问题，如视力不佳、瘤症或者是便血等。还有与其他星星组合，也可能会导致目疾、耳聋、手足伤残等健康情况。七杀星在极恶宫中的人，需要比其他组合更加注意我们的身体健康，因为这种命盘的人体质会天生比其他人更脆弱。由于七杀星属阴金，而金在中医中代表骨骼、牙齿、肺部以及呼吸系统，所以这个宫位我们尤其需要注意呼吸系统相关的疾病，也可能会涉及到金属造成的创伤或者是手术开刀，特别是当七杀星与其他凶星会照时，也可能会带来更加严重的健康问题。因此鉴于受此星影响的人特别需要关注自己的健康，定期去医院检查，并且注意防范日常中容易发生的意外。迁移宫，迁移宫除了代表我们个人的移动、旅行，还涉及到了我们的学习、研究和与外界的交往情况。当七杀星落在迁移宫时，它预示着我们在外地远离家乡发展时会获得事业名望和地位，受人敬仰。当它与武曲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更表示我们在外地会容易赚取财富。同时与廉贞星同宫会提高我们的声誉，使得我们出行时更加顺利。当它与紫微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会让我们更加名声大振，并且有助于提升贵人运，容易获得他人的提携。此外，当七杀星与火星同宫，可能会给我们带来意外之财，而与空劫星同宫或会照时，则代表我们更加适合从事工厂等实体制造领域。当七杀星在迁移宫，也可能会带来不少的问题。当它与武曲化忌同宫或者是会照时，我们可能会在外遭遇健康问题或者是事业上的失败，并可能会牵涉到法律诉讼或者是牢狱之灾。而在丑宫中与廉贞星同宫或者会照时，我们在外会多生是非。与天行星同宫表示在外时会容易遭遇灾祸，可能被人陷害或者是受到威胁。而与擎羊或者是陀罗星同宫，如果我们不从事管理职位，就可能会面临人际关系的问题。与铃星同宫或者会照时，表示我们的职业生涯可能会充满坎坷。七杀星在迁移宫的吉凶情况，很大程度上是取决于它与其他星曜的会照情况。建议迁移宫受到七杀星影响的人，在我们外地发展时，更加需要注意自己做出的行为和决策是经过深思熟虑的，以此来避免我们不必要的麻烦。尤其是当我们的命宫中存在火星或者是铃星同宫，此时迁移宫和命宫对冲的影响可能会对我们的家庭关系造成破坏，因此我们需要特别小心。而当迁移宫位于寅申两宫时，建议我们在外地时需要多加留意，因为会面临许多陷阱。奴仆宫，奴仆宫也叫交友宫，代表我们与下属、朋友和社交关系，涉及到我们个人的社交能力、团队合作和领导能力。当七杀星位于交友宫时，其实不算很好的组合，虽然在某些情况下，比如它是妙望的状态，并且与其他吉星同宫，可能会使我们有很多下属或者是朋友，但并不意味着这些人对我们都是有利的。七杀星在交友宫更多的是消极影响，这种组合暗示我们可能会受到朋友的拖累、陷害，甚至可能会因为受到妒忌而被报复。我们也可能会遭遇下属的背叛、欺骗，尤其是当它与禄存星或者是武曲星同宫时，这些负面情况可能会进一步加剧。我们可能会因为与朋友的关系而导致事业的失败，或者是财产流失，或者是遭遇下属的顶撞，被他们连累等。七杀星本身是具有一定危险性的，所以当它在交友宫时，表示我们在与其他人建立友谊时要特别小心，不要轻易相信陌生人，尤其是当我们准备在事业或者是财务上的合作时，特别要小心，不要听信谗言，防止我们被其他人误导。而在管理下属时，建议我们加强管理制度建设，确保团队的健康协调。官禄宫，官禄宫除了代表我们的事业以及我们同上司的关系，
还代表我们的名誉、社会地位和权利。当七杀星在事业宫，有助于我们在军警、法务等领域获得事业成功，也代表我们适合经营工厂或者是实业，尤其是需要管理大量职员的行业。当它与武曲、廉贞等主星同宫或者会照时，这种影响会更加显著，可能会使我们在外地赢得尊敬，掌握较大的管理职权，出人头地。尽管七杀星有助于增加我们的权威性，但它也可能会带来一些负面影响。当七杀星与擎羊、陀罗、铃星或者是火星同宫时，虽然会增强我们的威严感，但也预示我们的一生会面临许多冲突和困难。如果再遇到了化忌的星，意味着我们在事业上会经常面临挫折。当它与空劫星同宫时，则提示我们，如果我们不选择从事工厂或者是实业领域，则可能会遭受很多金钱上的损失。七杀星本身是代表威权，它的本质是权力和控制的能量，因此当我们的事业宫有这颗星时，需要我们注意避免过度的投机，否则很容易导致失败。而这样的命盘更适合从事暴力或者是监管相关的职业，比如说军警、人事管理，但是应该避免涉及太多的人事纠纷，或者是与文职相关的工作。如果事业宫中有太多的凶星，我们可以考虑从事公益或者是专业技能相关的工作，可能会更好。对于那些有空劫星同宫的人，我们应该更加关注自己的长远的目标。即使我们早期的计划看起来虚无缥缈，但只要我们持之以恒、脚踏实地，最终也是可以取得成功的。田宅宫，田宅宫除了代表我们的房产和土地，还涉及到我们的家庭生活、家族关系以及家庭成员的健康。当七杀星位于田宅宫，并且与紫微星形成拱照时，这通常预示着我们在生活中可能会得到有权势的人的帮助和支持。同时与廉贞星同宫时，则可能会给我们带来增加房产的机会。在家庭和资产管理上，我们也会迎来稳步的上升期。但同时我们也不能忽略这颗星在田宅宫的凶性，当它是落陷的状态，或者是遇到化忌星时，可能会带来家宅不安、家人健康受损、多口舌是非等情况。当它与陀罗和火星同宫时，则可能导致我们的家人经常受到惊吓。而与擎羊、铃星同宫时，则我们的家人之间会容易发生争执。与空劫星同宫的命盘预示着我们的家庭和财产可能会遭受损失。七杀星在财帛宫依然代表着权力、竞争有关的能量。对于这样的组合，最好的建议还是要小心管理家庭事务和财产，避免和家人发生冲突，注意忍让。另外，这个宫位即使是妙望状态，我们也很难有丰厚的家产可以继承。在流年的这个宫位中，当七杀星与其他凶星同宫或者会照时，特别是武曲化忌和擎羊、陀罗、火星、铃星，我们应该特别小心，在工作和职业上可能会发生意外，如被降职或者是解雇。总的来说，这个组合需要我们保持冷静克制，以应对家中可能会出现的突发情况。福德宫，福德宫除了代表我们个人的福气和寿命，还代表我们的道德观念、宗教信仰以及精神生活。当七杀星位于福德宫是妙望状态，或者是化禄化权化科，并且与其他吉星同宫时，通常预示着我们会有深厚的福报和崇高的志向。我们可能会在生活中经常结交好运，机会较多，也拥有实现自己理想的能力。但是关于七杀星在福德宫的负面影响，比如说夫妻关系方面，意味着我们与配偶之间关系不佳，可能会存在夫妻矛盾或者是晚婚的情况。这一点其实和七杀星在夫妻宫相似，而当它与武曲星同宫时，会导致我们经常会感到心烦意乱。七杀星遇到化忌之星时，则会使我们经常过于担忧疑虑，或者是怕惹上麻烦是非。与其他凶星如擎羊、陀罗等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可能会使我们经常感到疲惫和忙碌。当七杀星在福德宫时，代表我们会非常执着于追求个人的利益和理想，但是当面对挫折时，我们很容易感到失落，认为自己怀才不遇。因此对于这样的命盘，需要我们学会调整自己的期望，避免在我们面临困难时过于消极。我们需要及时寻找现实和预期的平衡，而考虑婚姻问题时，则我们需要提前注意这方面的影响，对夫妻关系也有合理的预期。父母宫，父母宫也叫做相貌宫，它除了代表我们与父母的关系，还代表我们的遗产、家族背景和我们受遗传的外貌。当七杀星位于父母宫时，并且它与紫微星和其他星同宫时，则代表我们的父母没有刑克或者是比较大的冲突。紫微星与七杀星的组合通常被认为是一种比较好的配置，可以带来家庭的和谐稳定。
然而，七杀星在父母宫也可能会导致一些不利的影响。当它独坐于此，或者是与武曲、廉贞等星同宫，或者是会照时，往往意味着我们的父母可能会遭遇受伤，或者是其他意外事件。尤其是当七杀星与其他凶星，如擎羊、陀罗、火星等星同宫时，这种凶性会进一步增加。此外，七杀星在这个宫位，可能还会意味着我们在早年会离开家庭，或者是与我们的父母有严重的代沟。七杀星代表的是独立自主的能量，所以当它出现在我们的父母宫时，预示着我们与父母关系中会有追求自我独立的倾向。因此，对于这个命盘，需要我们加强与家人的沟通，努力理解和尊重彼此的观念，减少矛盾和误解。同时，对于那些容易发生受伤或者是意外的组合，我们需要提前做好应对突发状况的心理准备。以上就是今天全部内容了，我将浓缩的总结笔记贴在这里。因为时间关系，大家有需要可以暂停查看。如果本期视频您觉得有帮助，欢迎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紫微斗数主星系列正在本频道中更新，欢迎订阅、点赞、评论，我们下个视频见。